轰20 隐身战略轰炸机很可能使用了飞翼布局可变垂尾设计，这是一种比美国 B-2 隐身战略轰炸机更加先进的气动外形设计方案。中国下一代轰炸机轰20，官方消息屈指可数，网络上军事迷假想图不断流传。但近期中国军方释出轰20即将问世的消息。 由于轰20传出外形神似美国 B-21 逆踪战略轰炸机，被认为是中国校正美国军力的重要武器，但美国国防部情报官员22号直言，轰20的系统设计要达到 B-21 的等级还差得远。那么，由于美国它在材料科学上面的确是比中共这是先进了至少20几年，想要就是超英赶美，就当然有它的难度。美国的。 这个发动机科技已经发展了将近80年，那中国，它是在70年代之后。 特别是在80年代才开始，美军信心满满，揭露轰20在研发过程中遇到工业设计瓶颈。专家也指出，过去中国飞机在推力与稳定度方面都被质疑。再来就是缺乏电站实战能力，能不能比照美国在重点国家设置能源补给站点，也是问题。中国内陆起飞，那可能要先跨越第一岛链。 可能就被拦截，那进入太平洋也就变成单程票，它没有进没有地方可以落地加油整补，它在战场上实际的效用还是相对有限的。研发长达8年的中国轰20，如今却被质疑是纸老虎，真实战力恐怕只能等到试飞那天才能评估。三立新闻林家谦、钟宇瑞采访报道。